大家好，我是村哥老三。这个河道昨天开闸放水了啊，每次放水这个河道都能放出好多那个鱼来。这一次这个水不过开的有点小。刚才我在这个岸边发现了一条2-3斤的这个大鱼，让它给跑了。今天我用这个河叉在这个河道里转一转，看看能不能插几条鱼。这有一条啊！慢着慢着，别让它跑，别让它跑了！插住啊！哎！刚才插住它了，这个水浑了啊！没有这个叉子没有插结实，刚才没跑啊！刚才用力太大了，把条鱼插到泥里面去了。哎呀，插泥里面去了。弄上来了，这条鲤鱼个头不大啊。第一条收获，小鲤鱼。继续往上走，看一会儿能不能发现条大的啊。刚才在这个水草里发现了一条鱼啊，个头还不小，咱去找一找。又插住一条啊！像这种芦苇地里特别容易藏鱼啊，去这个芦苇地里找一找。这儿有条黑鱼啊，算了，哎呀，插住了没？不知道，钻草里边去了，不知道有没有插到啊？用手摸摸，看插到它了没？别让它跑了。这个黑鱼特别见活，哇！哎，被插着跑了！我去，这儿插不它了。刚才这个尾巴插出了一小点儿，差点让它跑了啊！这也跑不了了！哇，这条黑鱼爽啊！这也跑不了了，差点让它跑掉！哇，得有1斤半吧，这大黑鱼感觉太爽了啊！差一点让它跑了，第一下插到它这个尾巴这一块，你看没有插紧，让它给跑掉了。这一下差一点让它跑了，这黑鱼挺爽。这个黑鱼做那个酸菜鱼吃，味道特别的好啊。再去上面转一转，看看能不能收获点。这水有点深啊，像这个流水这口这儿，这个鱼肯定会非常的多。水太深了，用这个插的话根本就插不到。去这河流旁边那个芦苇地，那一边再去找一找。
不捉了。刚才在那个芦苇地里又捉了一条小鲤鱼啊，发现了在这河道里翻了2、3条那个大鱼，一条都没有抓到，因为那个大鱼太灵活了，看到它之后一下水它就跑了，根本就捉不到。等停水之后再过来捉，停水之后肯定会捉好多鱼的啊！看今天渔获来，今天渔获不算多啊，就3条小鲤鱼，1条黑鱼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分到这儿了。有喜欢老三视频的点关注，等着河道关水之后再过来查鱼。昨天在这个河道里放了一条地笼啊，这个河道又放水了，每次放水都放下来好多那个大鱼，所以呢，我把那个地笼就放到这条河的上游那个放水口那里了。现在去起那条地笼啊，看能中多少鱼获。走，我那地笼就下在放水口那里了啊。因为这个鱼它就喜欢抢水，一般的情况下，这个鱼都会聚集在那个水流那个位置。期待我的地笼起上来吧，我感觉会中很多鱼，没准还会中一条大鱼呢。走，现在去起网。看到了啊，里面的鱼不少，还挺重的啊，感觉有几斤，鱼不少啊，看里面都是什么鱼，鱼不少啊，好多那个鲤鱼啊，还有几条黑鱼，看这，倒出来欣赏一下。下去还有了。中这点这个鲤鱼，还有2条黑鱼。还有几条鲫鱼，太漂亮了啊！唯一的可惜的就是没有中大鱼，这鱼也不少，感觉得有个10来斤吧。来看今天的渔获，看这小鲤鱼，真漂亮啊！这小鲤鱼，好多这小鲤鱼，还有几条鲫鱼，哇，大老黑，这个黑鱼感觉得有上斤了，这条黑鱼啊，还有一条小黑鱼。太爽了，这渔获挺不错啊，挺漂亮。今天这一网虽然没有中大鱼，不过这个渔获还算是可以啊，中了一群这个小鲤鱼，回家炖一锅杂鱼吃。把这个地笼还下在这个里面，希望能中一条大鱼吧。我家里还有一条特别大的大号地笼呢，把这大号地笼下在里面，看能不能中一条大鱼啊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儿了，有想老三视频的点关注，我们下期见。